表哥骗的不是？表哥在的哦。哎，我不行，我学不懂他们说话。啊！表哥，风头。去研究所，研究所，研究所。研究所。哎，你打这两个胎没用的，你要打前面两个轮胎，你打这两个胎有什么用啊？他至少就没人开。打前面两个轮胎，它才走不动。你打这个旁边两个轮胎还是可以开的。不是你怎么敢这样顶啊？剩一个人，俺们说好了。靠！我为什么让他开车啊？他怎么敢这样停车啊？都不说话了。没呢，说呢。只不过我的麦也是有回音，然后就把麦关了。我跟你说，我开车没问题，但是我停车的时候一般都是这么停的。好了，知道了，下次不会让你开了。我告诉你，那么也不能我们俩开。我手痛，我想让队友开一下车，我就可以偷点了。打着架，我都开着车就骂人脸了。倒他妈一个俩的，我都开车骂人脸了。我一般都是这样式的。但是人家没倒呀，人家4个呀。刚才倒了，你们打倒了。我们打倒了，你就感觉我能冲了吗？然后你还停了那么尴尬的一个位置，我就直接被打下来了。我一般都是直接打没，所以都这么停了，直接打没。不行，你这个坏习惯要改一改。打没。想把我打狙了呗？打狙你跟盲人有什么关系？不是，最主要打追猎啊，跟死我。飞机很快就要起飞了，各位特种兵请准备。我这里有物资。的话，我肯定那啥呀，肯定那个。这个男的 KD 不是很高，他上把就是纯硬抢，这把让他先冲前面，他死的很快的。对。我只要粗略的看一下他的 KD， 我就知道这个人厉不厉害。咋了？这把一号老表哦，老表。表哥。你别开了，你别开车了，我来开吧。还是表哥开车。哦，在船上转来转去，还是找到1号手上。不要出 P 城啊 ，P 城好穷啊。咱是新手司机，咱是。没有办法了喽。这样点一下喽。我这把看看，要不然打狙得了。打狙，随你。为什么都要去 P 城呢？刚吧。这帮逼都是打车啊！我操！我是发现，下回我是没打车了，我怎么打车？破城。是真挺疯。谁这是？别他妈进我屋了，我走了。啊！你又来？你不看一下是谁先进的房子啊？你的麦有回声就对，太吵了。